大蒜是百合科葱属植物，它原产于中亚、古埃及、希腊等地。起初作为药用植物，后逐渐被人们食用。约公元前113年传入我国，并得到了极大的发展，成为世界大蒜第二发源中心。大蒜的药用价值很高，对多种疾病均有显著疗效。大蒜中所含的酸素硫醚化合物有杀菌、抗真菌、抗原虫、抑制致癌物质的形成，增强心血管的收缩力，降低胆固醇，清除血管中的脂肪等作用。在我国南北各地有一批传统的蒜头出口生产基地，近几年又出现了一大批蒜苔加工出口生产基地。大蒜的食用方法很多，蒜头可以加工成蒜粉、蒜片、蒜油以及各类腌制品。其次，青蒜苗、蒜苔、蒜黄等都属于细菜，可制成各种餐桌上的可口佳肴。我国大蒜资源非常丰富，按邻近的皮色分白皮蒜和紫皮蒜，按蒜瓣的大小分大瓣蒜和小瓣蒜。大蒜根是弦线状的须根，由蒜瓣的突出背面的基部生长出须根，腹面只长出少量须根。大蒜的根群主要分布在表土23到27厘米以内的土层里。弦状根对肥水很敏感，根毛少，肉质喜湿喜肥。根系随着地上部分的生长而不断地产生不定根，采苔后不再发新根。根在生长过程中能分泌出一种杀菌的物质，所以大蒜是一种好茶口。大蒜的茎在营养生长期，它是扁圆形的短缩茎，呈盘状，又称茎盘。茎盘在临近成熟后便干缩硬化，又称茎种。大蒜的叶是由叶片和叶鞘两部分组成，叶片呈带状，叶面积小，表面有蜡质，是耐旱生态型。紫皮蒜有7到9片叶，白皮蒜有11到13片叶，叶鞘呈圆筒状，多层叶鞘包合成茎状，称假茎。假茎是青蒜苗的主要食用部分。叶片着生的方向与蒜瓣背负连线垂直。栽蒜时，母瓣的背负连线与横向平行，长出的蒜叶正好与横向垂直，能使叶片接受更多的阳光而不遮阴。这一方法比随意摆蒜容
增产10%到20%。大部分生长到幼苗期结束，生长点发芽分化，抽生出散台。当散台顶部开始打弯时，是采收散台的最佳期。大蒜花期是退化的，所以不结种子。但是花园基、花芽甚至花蕾子房会形成细生林地，也称株芽，可以作为繁殖材料。大蒜的鳞茎就是我们平常所说的蒜头，它是由短梭茎上靠散台周围的叶叶分化的鳞茎分与肥大而成。每一个蒜瓣就是一个鳞芽，鳞芽有10年期，每一个鳞芽都是独立个体，能繁殖成新个体。大蒜的发育共分6个时期：一、刚芽期，从栽种到芽鞘出土，长出初生叶为萌芽期；栽种时的蒜瓣内已分化5片6叶了。萌芽期根系纵深发展很快，春播蒜需15到16天。秋播蒜需7到10天。二、幼苗期，从出生叶到花芽、鳞芽分化开始，这个时期主要是长叶片，根系横向发展快。春播蒜幼苗期有25天左右，秋播蒜幼苗期有5到6个月。跨秋冬两季。三、花芽鳞芽分化期，这是蒜苔和蒜头发育的关键时期。衣上部分已长出50%的叶面积，约7到8片叶。第三部分生长点形成花芽，叶叶形成鳞芽，这是。你会看到1到4片老叶的尖端枯黄了，这不是病情，是一种正常的现象。是大蒜开始脱离种蒜瓣的营养而独立生长时，养分供给暂时不平衡的一种反应，在剧中称为退蒙，俗称烂蒙子。蒜苔生长期，这个时期主要是蒜苔生长，低下鳞茎开始膨大的时期。栽培上，这个时期需要有充足的水分和肥料供给，这个时期约1个月。当蒜苔头弯曲时，开始采收蒜苔。五、临近膨大盛期，这个时期叶片不再增长，前期叶片仍保持绿色，后期叶片叶鞘中的养分向临近传送，地上部逐渐枯黄发软，重量减轻。采收蒜苔之后的20天左右，可以收获蒜头。六、生理休眠期，收获后大蒜鳞茎以休眠状态度过每年的更温期，休眠期约2到3个月。在休眠期贮藏时要保持干燥通风。我国北方种植大蒜分春播和秋播，秋播蒜有较长的营养生长时间，全生育期为240到260天，营养积累多，形成的蒜头大，
产量高。春菇蒜营养生长期明显缩短，前生育期只有90到110天，因而蒜头小，产量低。无论是秋菇还是春菇，均在6月份收获。大番秋菇定额覆盖月供栽培，一般亩产都是4到5千斤，高产田可达7000多斤。而春菇蒜每亩最高产量是3000斤。为什么秋菇的产量这么高呢？我们从大蒜生长对温度光照的要求，与秋菇沿温光节律的吻合趋势，就可以说明这一结果了。种蒜发芽温度为15到20摄氏度，幼苗生长室温是14到20摄氏度。秋分播种，气候条件正好适宜于大蒜发芽和幼苗生长。幼苗4到5叶时，耐低温能力最强，能耐零下10摄氏度的低温。这时进入冬季，幼苗冬学越冬。大蒜春挂在0到4摄氏度下，需要30到40天。早春低温阶段满足了初化条件。花芽抽胎，鳞芽发育，需大约13小时的日照。4到5月，日照时间变长。蒜头发育室温为15到18摄氏度，5月基本正处于这一范围。当6月高温来临时，收获大蒜，临近休眠，度过27摄氏度以上的高温期。下面我们介绍秋菇蒜的高产栽培技术。一、播种期，在我国北纬38度以南地区可进行秋播。适宜的播种期为月冬时，幼苗长有4到5片叶。农谚说：“白露嫌早，寒露嫌迟，秋分种蒜正当时。”二、本地与施肥。大蒜本身可以冲茶，干剂与葱酒连作，以砂壤土种蒜为好。前茶以早熟菜豆、马铃薯和甘蓝等为好。前茶收获后，母施入腐熟的旧肥5000到7500公斤，分散。三、旋苗等。俗话说母大子肥，要高产就要认真选好种大。选种时要注意以下几个方面。一、种蒜要完成生理休眠期，白皮蒜休眠期35到45天，紫皮蒜65到75天。完成生理休眠的大蒜，蒜瓣的幼根凸起，幼芽萌发生长。二、选大瓣做种蒜，母瓣大，助产芽更多，出苗早，出苗齐，幼苗壮，蒜苔和蒜头产量高。单瓣种大于5克的为大瓣蒜。三、去皮去茎种。大蒜用量多，根系生长快，若不去茎种，大蒜发根后即将种蒜瓣顶出地面。四、播种方法，其面宽70厘米，每级多5到6行，
八大蒜种收据为10到11厘米，中瓣蒜种为8到9厘米，小瓣蒜种为7厘米。三蒜钩要深浅一致，将蒜瓣直立在钩内，蒜瓣背要与行蒜一致。剥后，每亩打覆盆肥10到15公斤做种肥，撒812颗粒剂防治地下害虫。在米芽上覆土后3.3厘米左右，剥完后平整齐面，喷乙草胺除草剂，覆盖饲养薄膜。5田间管理，播种后7到10天幼苗出土，用小棍在出苗的位置将薄膜戳入小洞，做出幼苗。下雪之前浇一次冻水，寒冷地区取与风障、该落叶、麦草等，保证幼苗安全越冬。3月上中旬，蒜苗返青开始生长，浇返青水，并随水施尿素15到20斤。叶片进入旺盛生长期，当日照大于13小时时，地下鳞茎分化，生长点花芽分化，1到4叶叶尖变黄，植株开始蜕膜，应及时追肥，缩短黄叶时间，促进蒜苔生长。这一时期要用几百虫等灌根，防止疫区。当蒜苔顶部打弯时，开始提苔，中母下母提苔，容易抽出蒜苔来。提苔时，手指在下部掐一下，手推蒜苔向上一提，即可抽出完整的蒜苔。及时提苔不仅品质优良，而且有益于营养物质及早转为鳞茎膨大。鳞茎膨大时期，土壤湿度要大，保持土壤始终处于湿润状态。采苔后立即浇水，避免蒜头膨大。蒜苔采收后20天左右，蒜叶枯萎，假茎松散，营养往鳞茎转移，到了采收蒜头的时节了。采收前一周浇水，促蒜头老熟，能提高蒜的贮藏性。洗蒜前浇水，便于洗蒜。采收后进行晾晒，要晒茎叶而不晒蒜头。蒜苔的贮藏与加工。准备贮藏的蒜苔，当长度长到25厘米以上，直径大于5毫米时开始采收。有损伤的、畸形的、可有斑点的蒜苔，贮藏期间已霉烂，要剔除。采收后的蒜苔要在24小时内运到贮藏地，在13摄氏度以下的场所进行包裹前的整理，把蒜裤拔掉，叶鞘剪短，蒜包缀齐，把苔基斜插剪成平口，以利愈合。将整理好的蒜苔2到3公斤一把捆好入口。
处方中摆放饭台的常下规则是长 3.5 米，宽1米，横高30厘米，饭顶离裤顶50厘米以上，底层离地面20厘米，下边离墙20厘米，架与架相距50到70厘米。整个铺房中的床架要相互连接在一起。入库的算台低冷到0摄氏度时，用涤煤煎剂进行消毒，每立方米用3到5克。点燃墨物后，密闭4小时以上。当台温降到-0.3到-0.5摄氏度时，开始放大。将算台的基部装入袋底，夹口时，袋口与台梢会有一定的空隙，排除袋内的空气，再扎紧袋口。摆放后，袋口应烧低，使袋内不积水，防止算台糜烂。库房中温度、湿度和具体成分的测量布局要合理。通过检测发现温度、湿度和具体成分与标准不相符时，要及时进行调整。算台加工有切断、速冻和保鲜两种。保鲜要求条件高，经严格挑选混渣，出口或供应大中城市，增值效果显著。近几年，大蒜瓣的加工出口量也越来越多。通过蒜材的贮藏加工和蒜叶片着生的方向，与蒜瓣背负连线垂直。栽蒜时，母瓣的背负连线与航向平行，长出的蒜叶正好与航向垂直，能使叶片接受更多的阳光而不生阴。这一方法比随意摆蒜种增产10%到20%。大蒜生长的幼苗期结束，生长点发芽分化，抽生出蒜苔。当蒜苔顶部开始打弯时，是采收蒜苔的最佳期。大蒜花序是退化的，所以不结种子。但是花园基、花芽甚至花蕾子房会形成细生鳞茎，也称猪牙，可以作为繁殖材料。大蒜的鳞茎就是我们平常所说的蒜头，它是由短缩茎上靠蒜苔周围的叶叶分化的鳞茎分与肥大而成。每一个蒜瓣就是一个鳞芽，鳞芽有行鳞期，每一个鳞芽都是独立个体，能繁殖成新个体。大蒜的发育共分6个时期：一、萌芽期，从栽种到芽鞘出土，长出初生叶为萌芽期。栽种时的蒜瓣内已分化5片6叶了。萌芽期根系纵深发展很快，春播蒜需15到16天，秋播蒜需7到10天。二、幼苗期，从出生叶到花芽、鳞芽分化开始，这个时期主要是长叶片，根系横向发展快。
春光蒜幼苗期有25天左右，秋过蒜幼苗期有5到6个月，跨秋冬两季。三、花芽鳞芽分化期，这是蒜苔和蒜虫发育的关键时期。以上部分已长出50%的叶嫩叶，约7到8片叶。第三部分生长点形成花芽，叶叶形成鳞芽。这时，你会看到1到4片老叶的尖端枯黄了。这不是病情，而是一种正常的现象。是大蒜开始脱离种蒜瓣的营养而独立生长时，养分供给暂时不平衡的一种反应。栽培中称为退亩，俗称烂亩子。四、蒜苔生长期，这个时期主要是蒜苔生长，地下鳞茎开始膨大的时期。栽培上，这个时期需要有充足的水分和肥料供给。这个时期约1个月。当蒜苔头弯曲时，开始采收蒜苔。五、鳞茎膨大盛期，这个时期叶片不再膨胀，前期叶片仍保持绿色，后期叶片叶鞘中的养分向鳞茎传送，地上部逐渐枯黄发软，重量减轻。采收蒜苔之后的20天左右，可以收获蒜头。六、生理休眠期，收获后，大蒜鳞茎以休眠状态度过每年的更温期。休眠期约2到3个月，在休眠期贮藏时要保持干燥通风。我国北方种植大蒜分春播和秋播，秋播蒜有较长的营养生长时间，全生育期为240到260天，营养积累多，形成的蒜头大，产量高。春播蒜营养生长期明显缩短，全生育期只有90到110天，因而蒜头小，产量低。无论是秋播还是春播，均在6月份收获。大蒜秋播定模覆盖月供栽培，一般亩产都是4到5千斤，高产田可达7000多斤。而春播蒜每亩最高产量是3千斤。为什么秋播的产量这么高呢？我们从大蒜生长对温度光照的要求，与秋播沿温光节律的吻合趋势，可以说明这一结果的。种蒜发芽温度为15到20摄氏度，幼苗生长室温是14到20摄氏度。秋分播种，气候条件正好适宜于大蒜发芽和幼苗生长。幼苗4到5叶时，耐低温能力最强，能耐零下10摄氏度的低温。这时进入冬季，幼苗完全越冬。大蒜春化在0到4摄氏度下，需要30到40天。早春低温阶段满足了春化条件。花芽抽开，鳞芽发育，需大约13小时的日照。4到5月，日照时间变长。
三头发育室温为15到18摄氏度，五月积分正处于这一范围。当六月高温来临时，收获大丰。临近新年，度过27摄氏度以上的高温期。下面我们介绍秋播蒜的高产栽培技术。一、播种期，在我国北纬38度以南地区可进行秋播。适宜的播种期为月冬时幼苗长有4到5天的叶。农谚说：“白露嫌早，寒露嫌迟。”秋分种蒜正当时。二、本地与施肥。大蒜本身可以冲茶，干剂与葱酒连作，以砂壤土种蒜为好。前茶以早熟菜豆、马铃薯和甘蓝等为好。前茶收获后，母施入土熟的旧肥5000到7500公斤，分散。三、选种。俗话说“母大子肥”，要高产就要认真选好种大。选种时要注意以下几个方面：一、种蒜要完成生理休眠期，白皮蒜休眠期35到45天。紫皮蒜65到75天。完成生理休眠的大蒜，蒜瓣的幼根凸起，幼芽萌发生长。二、选大瓣做种蒜，补瓣大，助采芽更多，出苗早，出苗齐，幼苗壮，蒜苔和蒜头产量高。单瓣种发育5克的为大瓣蒜。三、去皮去茎种。大蒜根量多，根系生长快。若不去茎种，大蒜发根后，必将种蒜瓣顶出地面。四、播种方法。其面宽70厘米，每畦多5到6行。大瓣蒜种株距为10到11厘米，中瓣蒜种为8到9厘米，小瓣蒜种为7厘米。分蒜沟要深浅一致，将蒜瓣直立在沟内，蒜瓣背要与行蒜一致。播后每亩撒复合肥10到15公斤做种肥。三、812颗粒剂防治地下害虫。在顶芽上覆土后3.3厘米左右。播完后平整齐面，喷乙草胺除草剂。覆盖饲养薄膜。五、田间管理。播种后7到10天，幼苗出土，用小棍儿在出苗的位置，将薄膜戳入小洞，露出幼苗。下雪之前浇一次冻水。寒冷地区取绿风杖。在落叶、麦草等，保证幼苗安全越冬。三月上中旬，蒜苗返青开始生长，浇返青水，并随水施尿素15到20斤。叶片进入旺盛生长期，到日照大于13小时时。地下临近分化，生长点发芽分化，
一到四叶面先变黄，蜘蛛开始蜕膜，应及时追肥，缩短黄叶时间，促进散苔生长。这一时期要用几百虫等断根，防止地区。当三百顶不打弯时，开始提苔。中午下午提苔，容易抽出散苔来。提苔时，手指在下部掐一下，手推散苔向上一提，即可抽出完整的散苔。及时提苔不仅品质优良，而且有益于营养物质及早转为鳞茎膨大。鳞茎膨大神器，土壤湿度要大，保持土壤始终处于湿润状态。采苔后立即浇水，比喻蒜头膨大。蒜苔采收后20天左右，蒜叶枯萎，假茎松散，营养往鳞茎转移。到了采收蒜头的时节了。采收前一周浇水，促蒜头老熟，能提高蒜的贮藏性。洗蒜前浇水便于洗蒜。采收后进行晾晒，要晒茎叶而不晒蒜头。蒜苔的贮藏与加工。准备贮藏的蒜苔，当长度长到25厘米以上，直径大约5毫米时开始采收。有损伤的、畸形的、可有斑点的蒜苔，贮藏期间已霉烂，要剔除。采收后的蒜苔要在24小时内运到贮藏地。在13摄氏度以下的场所进行包裹前的整理，把蒜裤拔掉，叶鞘剪短，蒜包缀齐，把苔基斜插剪成平口，以利愈合。将整理好的蒜苔2到3公斤一把捆好绕扣。库房中摆放蒜苔的床架规则是：长3.5米，宽1米，横高30厘米，下顶离库顶50厘米以上，底层离地面20厘米，下边离墙20厘米，架与架相距50到70厘米。整个库房中的床架要相互连接在一起。入库的蒜苔低冷到0摄氏度时，用涤霉煎剂进行消毒，每1方米用3到5克。点燃墨物后，密闭4小时以上。当苔温降到0.3到0.5摄氏度时，开始放大。将蒜苔的基部装入袋底，插口时袋口与苔梢要有一定的空隙，排除袋内的空气，再扎紧袋口。摆放后，袋口应稍低，使袋内不积水，防止蒜苔糜烂。库房中温度、湿度和具体成分的测点布局要合理。通过检测发现温度、湿度和具体成分与标准不相符时，要及时进行调整。蒜苔加工有切断、速冻和保鲜两种。保鲜要求条件高，经严格挑选捆扎，
出口或供应大中城市，增值效果显著。近几年，大蒜瓣的加工出口量也越来越多。中国蒜苔的贮藏加工和蒜瓣的加工出口，提高了种植大蒜的效益。在严寒的冬天，看到这鲜嫩绿美的香椿芽，大家都纷纷吃透。在蔬菜供应旺季，给人们的菜篮子增添了一种美味的触感。香椿原产我国，已有2000多年的栽培历史，为珍贵速生树种，叶、芽、根、皮、果均可入药治病。香椿芽梢质嫩欲香，色泽油亮，肥厚清脆，味美可口，含有多种易为人体吸收的营养物质，有炒、炸、腌制等多种吃法。除了在房前、屋后、地畔、路旁等处栽培外，近年来香椿芽在日光温室中栽培蔚然成风。从春节至谷雨连续采收，比陆地生产提高产量近一倍，经济效益提高几十倍。香椿保护地栽培主要采用日光温室内移栽法，首先要进行育苗。香椿种子发芽率较低，只有60%，储藏一年后完全丧失发芽能力。选择种仁饱满、新鲜的种子，用手搓去种子上的薄翅和蜡质，倒入2倍于种子量的温水中，浸一昼夜，使种子充分吸水。浇筑后，放入22到25摄氏度处催芽。每天用温水冲洗一次。当有1/3种子的籽儿，培根1毫米长时，即可进行多种育苗。选择排水良好的沙壤土做苗床，施足肥料，并进行土壤消毒。调拨或撒播。香椿种子因土能力弱，播后覆土1厘米厚即可。播种早的要用地膜覆盖，以保湿通温。适宜香椿种子发芽的温度是13摄氏度。播后7天开始除苗，除苗后要严禁浇水。从幼苗期开始，要促进结合，加强肥水管理，培育优质幼苗，增加有效积累。6、7月份灌溉期，可实施亚速、二氨等。8月后停肥水，控土壤，培育出株高0.6到1.2米、直径10厘米以上的百花壮苗。初冬，香椿落叶后，起苗分级。起苗时，尽量多保留根系，然后移栽于温室内，浇透水，先铺盖膜。待20天左右，苗母通过休眠后，再盖土膜。在叶起苗的，要假设到休眠结束，再移栽到温室内。栽植密度为1年生苗每平方米180到200度，2、3年生苗每平方米80到150度。盖膜后维持12到16摄氏度的室温，
约40天，顶芽即开始萌动。以后白天温度控制在18到24摄氏度，夜间维持在12到14摄氏度，保持空气相对湿度在60%到70%，香椿正常生长，产量高。当香椿芽长到20厘米左右，颜色变红褐色时开始采收，这时正值春节前后，产品经济价值高。不过每隔半月左右收一茬香椿芽。